不忍心，为什么要这么对他？为了让他死心啊！我是来殉情的。你要干什么？殉情上吊。你有病吧你？这么矮的树能吊死谁啊？你骗谁呢？别作了，赶紧滚回去吧！不管，就上吊。宗林，你是铁了心要去赵雨欣吗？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你回答我！啊，是我们初八就成亲了，怎么着？训了情拿10几岁份子呀？宗林，你不要刺激我，我真的会死的。那就死吧。真的。去死吧！宗林。